林凤宁无先于出席啤酒活动，但她表示自己酒量不好，有试过在家里喝醉酒。至于男友林峰被传酒量很好，吴倩宇就撒谎表示不知道。近日林峰的 TVB 好兄弟陈豪在巴黎与女友陈英威结婚，吴倩宇表示祝福一对新人，但由于陈豪与陈英威是未婚怀孕，被问到自己与林峰以后会不会也仿效一下，吴倩宇表示还没想过。我怎么说呢，我觉得我自己还没有到这一步，所以我觉得还是对我来讲还是蛮遥远的一件事情，所以现在就是想着工作吧。都会不会做安全措施啊？哇，这个不会啊。现在是想工作，就是而且也就是怎么说，我在香港工作，所以比较少见面。陈豪与陈英威，一个在香港工作，一个在加拿大养胎，可是为了结婚，两人愿意跑半个地球到法国巴黎成婚，可见结婚对他们其实是一个梦想。被问到会否羡慕陈豪一对，吴倩宇就表示自己的梦想是阳光与海滩，至于什么时候实行，吴倩宇还是那一句，太长远还没想。其实我小时候到现在我都是比较喜欢阳光跟海滩，所以我自己我是想去一个这样子很空气很好然后很漂亮的地方。我还没有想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事情真的要慢慢计划，不是说一下子就可以想得到。风行娱乐香港报道。